香气是食物的香味，是人们对于食物的第二印象。好香！一个灵敏的嗅觉能够帮助大家加深对食物的认知。本轮挑战的任务是闻香识菜。好吃家族成员蒙眼围着旋转餐桌坐好，通过闻辨别菜名及顺序。啥闻不到啊？玉米。游戏一共是三轮，全部成功即可获得扭蛋机会。顺序哦，要猜这个菜摆放的顺序。是的。哎呀，完了！哎呦我的妈呀，这鼻子今天还不通气儿。请大家戴好眼罩，同时绑上我们的安全带哦。为什么要安全带？他就不让我咱们靠近，不让我不能太近。第一轮是四道菜，这个真是玩不了的。这个。好了，那我们准备一下，三二一，上菜。泡面，没有，第一个油味有点大，炸馒头片是有点像那个什么炸馒头片那样的，嗯，好臭啊，榴莲，榴莲，好难闻啊，我没有，就是臭豆腐，妈呀，臭的我要晕了，100%臭豆腐，这是真的，一股真的味道，米饭。这是米饭味，这是米饭味，真的味道。哎，这味道好大。哎，香肠。哈尔滨红肠。哈尔滨红肠。哎，好了。哎，最后一个红肠。香肠范围大一点了。然后前面是白饭，完臭豆腐，就差第一个，其实。炸馒头第一。也有可能。泡面，我个人觉得泡面。第一个是啥？第一道还是有一点热气。哈尔滨早餐有吃什么东西炸油的，或者是那个就油条啊？不是油条，肯定不是油条，这还是那个炸馒头吧？就它了，不改了。挑战失败。正确答案第一个是油条。哎，后面三个都对了。其实啊，亲爱的，你应该算我们对。咋呢？因为都是油炸的，油已经把食品给覆盖了，只能闻到油味。油味都一样。你不行，你叫个大厨进来。我算你对，好吧？耶。所以说，有的时候得给他争辩论。对，大家戴好眼罩，我们准备上菜。哎，王大师，咋就不戴眼罩呢？第二轮是五道菜。嗯，这个味道不见了。哦，香肠，他不能又重新上一遍，然后把他把顺序打坏。不会。他们坏呀，他们呢？这不才肠吗？啊，也是肠，跟他一样。这肯定螺蛳粉。100%螺蛳粉。我能吃两口吗？好饿。羊肉串泡面啊，咱俩怎么差别这么大？羊肉串是吧？有蒜味，蒜放很多。哎呦，糊弄着了。哎，吓死我了！我知道了，摸着了，摸着了，舔着了。嗯，泡面。哥哥，你只吃大泡面、啊。泡面。嗯，泡面。方便面。泡面。不是方便，那是什么？炸的。刚刚的那个是不是？对，油炸的。手指还有，你舔一下吧。来，我说一下顺序，你们听不听？啊，交给你了。这时候就是闪光时刻了啊！后期啊，朋友们开始坐上，见证奇迹的时刻。红肠、螺蛳粉、羊肉串、麻辣烫、炸鸡柳。炸鸡柳，东北特色炸鸡柳，是有点像，带点那个。确认吗？我们稳妥点，炸鸡翅、炸鸡柳、炸鸡块、炸鸡腿儿、炸鸡片儿，对，行吗？就炸鸡，反正是炸的。回答，正确。哎呦，哎呦，他说他拦着我，他不让我高兴，他。哎呦，太厉害了！真是麻辣烫，天助我们也，确实那手扑了到麻辣烫里面，要不第四个猜不出来。麻辣烫真挺难猜的。哇，这个好有成就感耶！第三轮是六道菜。嗯，臭，皮蛋味。皮蛋。
皮蛋下周可好吃了。玉米。哎，羊肉串，肯定羊肉串。那有了蒜味，麻辣烫。那个炸鸡排。注意，对。啊，鱼。鱼吗？啊，鱼。鱼。啊，闻到肚子饿了。刚才那螺蛳粉真的绝了。哥，你困了吗？看不到。哥，你是睡着了吗？是。皮蛋、玉米、羊肉串、麻辣烫、炸鸡、鱼。应该不是鱼。那我们说海鲜。哎，我们别说海鲜，水里的行不？水产。啊，鱿鱼丝。烤鱿鱼。回答正确。就这游戏太简单。本来想的好难哦。最后一个还得是寇晓彤啊。恭喜大家已经完成了第二轮的香味挑战，来请好吃家族成员移步到我们的扭蛋区。扭蛋好，扭动我们的 occasion menu 的这台扭蛋机。来，这回呢，因为这个我和潘帅还是做他们俩哥哥的嘛。对。妹妹来完了，弟弟来，好不好？对。来。哎呦，出来了！什么？自己滑了，这自己滑了，滑了啥意思？就是滑了，扒了，这样扒了啥呢？这样滑了，滑了东西，滑了，就自己做呗，就是自己滑了。三位放心，就由我做，我当主厨啊，我当主厨，你当主厨。哎，你好，现在我可以退出吗？他要当主厨，那谁能扛了啊？我负责吃。吃了。食物进入口腔咀嚼或者饮用时，给人一种综合感觉，层次感好多，好特别的味道。味道取决于烹饪者对食材调料的合理搭配，不同搭配可能会碰撞出奇妙的火花。所以本轮挑战的任务叫一口小金饼。一口小金饼，一人运三人吃，一名运饼人需要佩戴特殊眼镜。哎，这个不是那个神器吗？躺床上的时候玩手机那个。运饼的人夹起金饼喂给吃饼的人，三名吃饼的人需要佩戴眼罩，品尝辨别小金饼中包裹的食材。吃饼的人按压尖叫机后，听不到了，别来闹了。按压尖叫机后，准确爆出自己口中小金饼包裹的食材即可得分。游戏共进行两轮，第一轮每个金饼中包裹三种食材，第二轮将增加至四种，每轮限时8分钟，成功答出5个金饼中的食材即为挑战成功。